他是一个地球本土的预言家，拥有着和奥特曼一决雌雄的能力，在迪迦奥特曼的大结局中也占据了一定的戏份，是一个能参与地球保卫战级别的人物。今天阿泽就给大家带来桐野木乎，一个特摄中的超能力者的故事。很难想象，明明有很多奥特曼的设定不完全，但在编剧所写的《致以辉煌的人》这本小说中，偏偏还出现了有关桐野木乎的设定。在桐野木乎小时候，日本当时正流行超能力，比如远程让汤勺弯曲的人就成为了第一代超能力者。不过后来这个超能力被发现只是一个魔术，却也为后来桐野木乎的悲惨有了直接的关系。桐野木乎的超能力读心，这使得这个长得像彭于晏加钟汉良的男人桐野木乎很快成为了第二代明星超能力者。但由于第一代的魔术被人发现，桐野木乎身为第二代超能力者也很快被质疑是否为真实。营销号是每个年代都会存在的，很多媒体就开始报道一些小道消息传出来的资料，这些资料证明了桐野木乎的超能力是假的。但其实这些记者非常清楚的知道桐野木乎是真的超能力者，因为桐野木乎曾经在他们采访的时候直接说出了他们的心声，如果这个能力是真的，那他一定是坏了。这就是在剧中桐野在学校中被欺负的原因，就是因为周围的人知道这是真的，都在害怕桐野。那么接下来的事情大家就都知道了，超大怪兽加鲁拉出现，大果和桐野正式相遇，两个人身上都有着超出常人的能力，一个能化身光之巨人保护地球，一个则能预知未来心灵感应。上一个有这个设定的还是幽莲娜，虽然这次相遇不知道桐野是故意的还是不小心的，但这次相遇在阿泽看来是桐野故意安排。这一集是迪迦奥特曼第一次说话，说话的内容还是请舅舅。他究竟遇到了怎样的对手？さて、奴の急所は喉だ。そこを狙え。エネルギーが限界なんだ。外すなよ。加鲁拉在城市突然出现，到处破坏，看身上的皮肤坑洞就知道这只怪兽也是一只受到加坦杰厄影响的超古代怪兽，沿袭了加坦杰厄的部分能力， TPC 的飞机根本无法对其造成任何伤害。大古等人在地面上疏散群众，等疏散完毕之后，大古走到无人的角落准备变身迪迦对战，却在这条路的尽头看到了桐野。桐野第一次正面遇到大古并没有多说什么，因为此时楼上有个人没逃了出来，这是更为紧要的事情，于是大古就去救人了，而其也在救到人的瞬间变身迪迦。你灯忘记开。不管怎么说，迪迦与其的打斗是以胜利告终的。加鲁拉在战斗中意识到自己不敌之后便挖洞逃跑了，迪迦在其背后补了一发栽培利奥光线，却不知道有没有打死，毕竟栽培利奥的前阳还是有点太长了。桐野看着大古和丽娜救人的样子，自己也默默离开了，但他并没有就这么算了。在大古他们回到家之后，在自己的私人电脑上发现了一封邮件，是桐野发来的，他想要和大古见面，并约了第二天中午在商场见面。第二天大古一早就坐到了商场中等着桐野木乎，却没想到桐野早就坐在他身后了。由桐野通知下次加鲁拉出现的位置，想要大古在不变身迪迦奥特曼的情况之下打败加鲁拉，否则的话就要把大古就是迪迦的消息告知全人类。很快大古就回到了胜利队，驾驶飞燕号对战了加鲁拉。加鲁拉被发现了之后再小闹了一段时间，然后就直接跑路了。狩猎失败的大古再次遇到桐野，桐野再次把下次怪兽出现的地点告诉了大古，大古也再次乘坐战斗车来到现场，但和他一起的只有丽娜，因为大古在不说出桐野是谁的情况下，大古根本没办法解释消息的来源是什么。怪兽真的出现了，大古跑到楼上准备变身迪迦，却在另一栋大楼的楼顶看到了桐野。桐野早就知道大古要来这里变身，大古犹豫了，但就在丽娜被大楼倒下砸中之前，大古还是变身迪迦拯救丽娜去了。但谁能想到这一只在跑的怪兽真是实力其实非常强悍的，在胜利队的围殴之下他还能吊打迪迦。桐野看着被暴打的迪迦，想起了自己小时候的遭遇，于是就告诉了迪迦加鲁拉的弱点。于是迪迦翻身躲过加鲁拉的光线，转身一个速化的栽培料光线一击洞穿了加鲁拉的喉咙。事情的最后，桐野并没有将大古就是迪迦的消息发出去，因为他领悟了大古的力量来源并不是迪迦奥特曼，而是爱与勇气。其实这里有一段话没有拍出来啊，在小说中这个地方桐野给大古的信在署名之后又加了一句话，那就是再起丽娜队员已经知道了你的秘密。假如在座的各位拥有预知未来心灵感应的能力，那么你是否还会坐着3块钱的地铁，吃着2块钱的面条，还是用书店的锅？玩赛马都能日赚万金了，别提其他的了。但桐野木乎却没有这么做，关键他确实知道这些挣钱方法。我的能力被发现了会有什么结果？大家一定都很想知道哪匹马会赢，可是如果大家都知道了，那么赛马本身也就失去了它的意义。桐野木乎的这个人物设计非常的丰满和有趣。我曾记得头文字 D 中曾经有这么一段经典名言，神也是人，只是做了人做不到的事情他就成了神。我相信这个世界上有神，不过神也是人，但是他做了一些人做不到的事，所以他成为神。
如果以这个作为定义的话，那么铜野自然而然的也就属于神的范畴了。铜野在大结局篇章也出现过，我们很清楚的看到一点啊，那就是铜野的生活真的非常清贫。这一节的画面一直给我一个王家卫的感觉，明明拥有的是可以拯救人类的力量，但却因为校园暴力产生了心理阴影。如果不是因为大谷的爱和勇气感化了他，说不定他真的会成为一个反派角色。而在大结局，我们看到了铜野的能力不仅仅是心灵感应和预知未来，他甚至还能千里传音，构筑联系网络，在战场上化身泉水指挥官指挥众人。虽然最后让迪迦复活的光并不是他费尽心思弄来的 Max 动力系统的光，而是人类小孩变的光，但毫无疑问他确实是唤醒了在迪迦体内沉睡的大谷。其实想想他之前挑战大谷的行为，何尝不是在鞭笞自己呢？能预知未来的他，能不知道大谷最后有没有变成迪迦？能不知道自己最后变得相信人类相信光了？但他还是这么做了，因为他内心深处还是想着保护人类的，他要给自己一个理由，一个改邪归正的理由，而大谷就是他的那个理由。在片子最后的信中，铜野说自己输了，但其实他赢麻了，他找到了真正的自己。纵观前集，我们可以看到一个未来有可能会成长到幽灵那种级别的超能力者，差点因为什么而毁掉？校园暴力，多数人对少数人的歧视，哼，真是可笑。